你放手啊！老婆，你这大半夜的，你收拾行李要去哪儿啊？这你看不出来吗？我要回娘家。咱宝贝马上就要出生了，你这个时候回娘家，这丈母娘以为我欺负你了是不是？你现在知道你儿子要出生了，我告诉你，就是欺负我了。我怎么欺负你了？你二弟、你三弟、你小妹全住在我们家里，这个地方还有我住的地方吗？老婆，你别闹，他们就这假期嘛，过来玩一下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过一个月就走了。我跟你说，我一天都忍不了。你过来看啊！你来，你自己听听，这个憨打的跟牛一样，天花板都要给他震下来了。你还没完呢，来，你看看你三弟这个呼噜声，我跟你说，隔壁邻居都要投诉我了，我整宿的睡不着觉啊！起来，起来！啊，哥，滚回房间睡，快点！老婆，这大老爷们嘛，打呼很正常，是不是？是，他们是大老爷们。我再来带你看看你妹妹，你过来，你来，你听，10几岁的姑娘啊，打个呼噜跟个男人一样，她以后嫁得出去吗？这怎么嫁不出去？他们3个在这里，我整宿的睡不着觉。我肚里这个孩子总是你的吧？你不心疼我，你心疼他一下行不行？这打呼噜可能是我们家遗传嘛，也没办法，你消消气。我跟你说，你们家这种事有毛病，我早就跟你们说了，去看看，你非不听啊！我哪好意思啊？他们刚过来玩1个月，我就因为打呼噜让他们去看医生，那多不好。再说了，我也听你的话，我去看了。之前医生说我太胖了，我现在减肥都减了20-30斤了，我还是打呼噜嘛，对不对？没用的。你这是没看对人，你去找你那个同学叫什么？丹丹的，他不是在养老院做护工吗？你找他呀！老婆，你这就有点无理取闹了啊！我打呼噜，他养老院护工，这8竿子打不着，你叫我去找他干什么？所以说你是猪脑子！他在养老院做护工，他们那老人个个都打呼噜，他肯定有办法呀！哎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好像是有点道理啊。行，老婆，你今天晚上呢，先好好睡觉，我明天一早上就去找他，好吧？明天去是吧？哎，那行，明天你去我娘家接我啊！哎，别，这大半夜的我找别人不好嘛。那你打不打？你不打我就走。啊，我打。你快点！喂，丹丹。不是阿峰，你大半夜给我打电话说救命，什么事儿啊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么大半夜的把你叫过来。咋了？确实是10万火急。我问你说呀。你们养老院那些老人打呼噜不？呼噜打呀，老人家都打呼噜。那你们有办法解决吗？有啊，不然他们不好休息。不是你问这个干嘛呀？你说事儿啊。我跟你说实话哈，这个我平时睡觉打呼噜。这我老婆她现在孕晚期，马上就要生了，但是我天天吵她睡不着觉，她闹着要回娘家呢。就因为这个事儿啊？你说你大半夜的，你给我打个电话吓死我了。这打呼噜多大点事儿啊？你早点问我呗。那你有什么办法吗？肯定有办法呀。哎，你家有没有老姜啊？有啊，就平时炒菜那个，你给我拿一块，有了老姜啊，这个问题很好解决的。好，我现在就去给你拿。哎，这家家户户啊都有生姜，如果你还只会拿它来炒菜的话，可就亏大了。这个生姜啊，对我们打呼噜可是大有用处的。打呼噜虽然是个小问题，但久了之后啊，会影响咱们家里人的休息，也会影响到他们的健康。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啊，这打呼噜会影响到他的专注力，导致他的学习成绩啊直线下降。所以咱们呀，一定要把打呼噜的问题给他解决了。99%的人都不知道，其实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小方法，就可以让烦人的呼噜声瞬间熄火。如果您的枕边人或者咱们家里人每晚都是鼾声如雷，吵得您翻来覆去啊，根本没法好好休息，今天我就免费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技巧，让您每晚啊都能睡个踏实好觉。为了防止这条视频以后您找不到了，可以先来个小红心或者大拇指，咱先收藏起来，并且转发给身边更多家人朋友，我们一起来帮助更多打呼噜的人。大家好啊，我叫丹丹，我大学学的就是耳鼻咽喉，毕业之后呢，为了小时候的理想，在养老院做起了护工，这一干啊都快10年了。我相信10个人里面有11个人都不知道打呼噜的真正原因。其实既不是喉咙和舌头的问题，跟您身体胖瘦也没有关系，和睡姿也没关系。解决问题就得找到问题的根源。
其实打呼噜的本质是您鼻腔这个位置啊太窄了，空气没有办法顺畅的流通，所以睡觉的时候啊被迫用嘴巴呼吸，那自然而然就会打呼了。如果您家里有鼾声如雷的人，先别着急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只需要用我接下来分享的这个小方法，不用花太多钱，也不用费太大的劲儿，顺其自然啊，就可以把打呼噜给它改善掉。我给养老院那些打呼噜的老人们呀，用的就是这个小小的止鼾器。你可别小看它，它可不是智商税啊！它的上面呢是有2颗小小的磁石的，可以轻轻的撑开，把我们的鼻腔啊扩大，空气中的流量大大增加了，让你一整晚都能顺畅的呼吸，自然而然就不会打呼了。第2天起床，你发现喉咙也不干了，整个人精神饱满，容光焕发的。而且它用的呀是软硅胶的材质，您戴起来呀是不会觉得不舒服的，没有异样感。平时携带也方便，小小的收纳盒，不管您是出差还是旅行，随时把它放到包里口袋里，哪怕在公司睡个午觉也能睡得香。关键是它清洗起来也很方便，您看软硅胶材质的，用水一冲就可以了，能够循环去使用。如果咱家里有爱打呼噜的人，真的建议您多备几个。如果学校有宿舍的孩子在打呼，也可以给他打呼噜的室友带上几个。大家如果想试试这个止鼾器，却不知道去哪里买，担心买错买贵的，可以来到我下方直播间，正在给大家做活动，也正在给大家讲解如何使用。有了这个小小的止鼾器啊，咱们以后每晚都能睡个踏实觉。妈，我不想在大城市待了，我想回农村老家。为什么呀，丹丹？你好不容易找份工作，怎么说不干就不干了呢？刚来的时候明明说好1个月工资是6000块的，结果我干了都快3个月了，才收到500块钱，这房租水电还得自己交，我睡也睡不好，吃也吃不好，食堂里面只有凉了的白粥和馊的馒头。妈，我实在是熬不下去了。啊，怎么会这样子？要不你再坚持坚持，说不定等升职了就好了。不可能会升职的，之前那个主管说我方案做得好就给我升职还给我奖金，结果他1分钱都没给我，他怎么可能给我升职啊？别打了，别打了，起来！老板，你是不是叫龙丹丹？是。刚才听你打电话，对公司意见很大。我没有。带走。啊！走，放开我！进去。老板，放下。龙丹丹，问你几个问题，答不上来自己给我滚蛋。别，老板。我问你答。好。龙丹丹，是我。1998年出生，安徽亳州人，今年38岁。没错。毕业于清北大学。你说说你，一个清北大学的高材生，怎么会在我们公司干保洁呢？老板，这是没办法呀，这都夏主管安排的。夏主管？是啊。还有啊，你刚才电话里说干了3个月就收到500块的工资是吧？是的。这工资谁给你发的？也是夏主管。又是这个夏主管。小杨在。现在你们食堂吃的也是馊了的馒头跟凉了的白粥吗？是的，老板，这也是夏主管安排的。又是他！好你个夏主管，你们2个去把夏主管带到办公室来一趟。好的，老板。老板，您消消气，我哪里做错了我会改的。丹丹，我没有说你哪里做错了，而是你被人欺负成这样了，怎么都不来跟我说一声呢？还有啊，你说你帮夏主管做方案又是怎么回事啊？因为夏主管知道我学历挺高的，所以老是让我帮他做方案，说做得好了给我升职还给我奖金，可是1分钱都没给我。这个夏主管，那你都帮他做了什么方案呢？这几个月大大小小方案10几个，不过最新的一个方案是那个香水黄金皂的方案，也是我做的。香水黄金皂方案是你做的？是我做的，有什么问题吗，老板？丹丹，你确定吗？我确定，做得不好我可以改。这个方案做得非常漂亮，我给了他整整10万元的奖金啊！10万？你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方案？对呀，就是这个方案呀！我做。老板，您找我啊？夏主管。我出差的这2个月，我们公司是不是要改姓了？改姓夏了啊？怎么可能啊？肯定跟您姓戴呀，老板。你也知道是我的公司是吧？你身为公司的高管，是不是应该帮我招纳贤才？当然的，我责无旁贷。责无旁贷。丹丹认识吧？认识咱们保洁。清北大学的高材生，你怎么想的？让他进来干保洁？哎，老板，你不懂现在外面的行情，这个大学生呢，那是一抓一大把。那咱们这个上
上市公司，那不得从基层做起吗？哼，你倒是能言善辩啊。那我再问你，他们保洁部一个月工资应该是多少？那公司规定是多少，那就多少。你还在撒谎是吧？公司明文规定，咱们保洁一个月都是6000块钱，为什么别人干了3个月，你只给他发500？这多余的钱是不是进了你的口袋了？哎，老板是这样子的，他是我从农村招过来的，对吧？我给了他这么一份体面的工作，那他稍微孝敬我一下，那不也是应该的吗？您说是吧？哦，你把他带出来，他就得孝敬你啊，对呀。什么狗屁逻辑啊？人家蛋蛋清北大学毕业啊，寒窗苦读数10年，来咱们公司赚的都是辛苦钱、血汗钱，这赚点钱还得寄回去给他爸妈，连父母都还没来孝敬，凭什么孝敬你啊？你算什么东西啊？好，老板，你我限你今天下午之前把克扣他的工资原封不动的还给他，听到没有？好，我还，我立马就还。这件事情我会盯着你的。另外啊，在我出差之前，咱们公司的食堂标准是不是4菜1汤？是。那为什么现在同样的经费，保安跟保洁反映食堂只有馊了的馒头跟凉了的白粥，这多余的钱也进你的口袋了吧？老板，其实是这样子的，我们高管还是4菜1汤的，该怎么样是怎么样。但是嘛，他们这些臭农村人，他胃不好啊，只能吃馊的馒头跟白粥啊，吃太好他们也闭嘴！哦，农村人只配吃馒头跟白粥是吧？怎么？咱们的夏主管当了几天高管，穿了几天漂亮衣裳，觉得自己高人一等了是不是？回去问问你爸妈，咱们往上数3代，谁不是农村出来的？夏主管我也是农村出来的。我们农村人踏实肯干，勤劳善良，比你这种嚣张跋扈、偷鸡摸狗的人不知道高贵多少倍。老板，你别生气嘛，我错了，你发这么大火干嘛？伤身体啊。你今天下午找到他们保安保洁，挨个给他们道歉，听到没有？不是我给他们道歉，能不能做到？啊，到我道歉。还有最后一件事情，来，咱们这个黄金香水做的方案到底是谁做的？我做的呀，我10万的奖金都拿到的，还不是我做的？你确定是你做的？我确定，老板，你看这个名字，都是我。夏主管，我就怕这10万块的奖金啊，你还得吐出来。啥意思？既然你说这个方案是你做的，来，咱们黄金香水皂的成品在这里，你把它给我好好的介绍一下。好，我给您介绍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对着方案给您念一下，念？怎么？我是没长嘴吗？要念我还需要你吗？既然这个方案是你做的，你肯定记在心里了，直接介绍。行，我记得，我介绍嘛，来，这个什么香水黄金皂，长得跟黄金一样的肥皂，是怎么用的哈？老板给你演示一下，是搓澡用的，可以搓这里，可以搓这里，可以搓头、搓脸、搓哪不干净搓哪，搓到嘎嘎亮。讲完了。你说的这些都是些废话，这方案能是你做的吗？一个3岁孩子都比你讲的好吧？我今天就让你看看啊，什么叫做真正的人才。你给我下去。老板，下去。都怪你。你给我安分一点。丹丹，我出差这2个月让你受委屈了，是我这个做老板的失常，让这种人来欺负你们，我给你们道歉。别，老板。另外呢，刚才你说这个方案是你做的对吧？来，你把这个产品呢好好的介绍一下，介绍的好了，这方案奖金10万元，我让他吐出来给你，并且以后呢，他的位置就由你来做。好的，老板。老板，这人呀，一旦上了40、50岁以后呢，就会产生一股特殊的味道，我们俗称这个味道叫老人味。这款香水黄金皂啊，就是为中老年人朋友特别设计的。继续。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，今天呢正好借着这个机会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像上了40、50岁之后啊，身上就会有股特殊的味道，而且岁数越大呢，味道也会越来越浓。这个味道虽然把它叫做老人味，但是老人呀，他往往是闻不到的。今天呢，我就教大家一招，让您从此告别这个味道。你像老人们的年纪越来越大，新陈代谢是不是会越来越慢呀？皮肤表面就会产生很多的油性物质，它与空气中的氧气发生变化，会产生一种酸性物质。岁数越大呀，这种酸性物质也会越来越多。但是呢，这个物质它是不溶于水的，所以说呀，很多老人就会发现，哪怕是您天天洗澡、天天换衣服，包括天天换床单被罩啊，也依然有这个味道。
不过呢，大家不用担心，今天就教大家一招，让咱们中老年的朋友能够度过一个安详幸福的晚年。分享之前呀，希望大家能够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或者大拇指支持一下，同时呢，也可以把这条视频转发给咱们的家人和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帮助更多的人。其实啊，方法很简单，只需要3种东西：玫瑰花、茉莉花还有橙花各100克。这3种东西呢，在咱们农村老家都是能找得到的。准备好之后呢，给它加水熬煮，静置放凉以后啊，用它来洗澡就可以解决这个味道了。您可以自己准备材料，自己在家制作，但如果实在嫌麻烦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一款香水黄金皂，它呢就是由这3种植物熬制而成的，纯植物提取，放心使用。像我们平时洗头洗澡啊，直接用就可以了。它的泡沫非常的丝滑细腻，能够深度清洁皮肤里的脏东西，还能够持久留香。用完它之后呢，不仅身上是香香的，就连你睡觉的被子呀，也都是香香的。不过呢，它并不是靠着香味去遮盖老人味，而是从根本上清除这个味道，能够达到一个彻底去除的效果。像咱们家里有老人、孕妇、孩子的都能用，平时洗个手、洗个脸、洗澡、洗头都可以。包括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，你们也是一样的。咱们年纪大了，老人们会担心咱们子女嫌弃，需要用到这个香水黄金皂的。我已经把它放到我的橱窗里了，你们可以点开头像去看一下。直播间呢也正在讲解它的相关用法。带回家一定要试一试，这样呢既能够避免咱们子女的尴尬，同时呢能给自己一个体面的晚年。哎，你好。哦，你好，保安大哥。出入公司请佩戴工牌。哦，工牌啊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叫他带工牌。吴秘书干什么呢？这人家保安的职责所在，尊重一点。谢谢。那个保安大哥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天出门呢太着急了，这工牌啊落家里了，现在又着急去开会，要不这样，麻烦您呢通融一下，可以吗？哦，不行不行，君子爱财呀，取之有道，保护一方平安是我保安的职责。大哥，看不出来呀，您还非常的有原则。吴秘书在，会议还有多久开始啊？还有3秒。3秒，赶紧回去拿。哎，女士，等一下。哦，如果实在忘记带的话，在这里签个字报个到也可以的。出入表是吗？对的对的。大哥，看来您非常的灵活呀。辛苦了。哎，好久不等到。哎，女士，干嘛？出入公司请佩戴工牌。你说什么？带什么？工牌。工牌啊，是给你这种看门狗下等人带的。我们这种身份带什么工牌？哎，美女，这个是老板交代的。所以说啊，你们这种下等人臭保安什么都不知道。老板出差2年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哎，美女，你不要为难我，这样我很难向老板交差的。臭保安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啊，我是你们老板从海外高薪聘请过来的销售总监。这家公司除了老板我最大，你再这样唧唧歪歪，小心我抽你啊！哎，怎么还动手啊？动手啊！不是女士，销售总监而已，你有必要这么嚣张跋扈吗？哼，我嚣张跋扈，要是哪个裤裆没拴紧，把你给露出来了，那就叫。不是，你放尊重一点啊！我想问一下，是谁把你招进来的？那你给我听好了，我表哥可是这家公司的2把手。这1亩3分地啊，我们哥姐说了算。看来是戴厂长是吧？对，没错。我现在就给这个戴厂长打电话，让他过来。你给谁打电话？戴厂长。我表哥什么身份地位是你能说打电话就打电话的？这个手机是我新买的，你给我摔坏了。我摔怎么了？你再多说一句，我连你一起打。我告诉你们几个啊，给我放尊重一点，以后看到老娘把我头低下来，不然啊，我分分钟把你们开了。呸！真是的，谢谢你啊，保安大哥。没事。你看我这手机刚买的，被他摔成这样，这个人真是嚣张跋扈。不好意思，今天让你受委屈了啊。没有。这样，我先去处理一下这件事情，晚点呢咱们再聊聊啊。哎，好，慢走。岂有此理！吴秘书，楼上那个保安的资料查到了吗？查到了，他是985清北大学毕业的，是的，学的还是日化专业，这跟我们公司很对口啊。那为什么在我们公司就干了一个保安啊？老板，这个我也不清楚，不过我打听到了，他之前开过一家上市公司，就因为年轻经营不善，所以倒闭了。还有这么回事？是的，这为了给员工发工资，他把家里所有值钱的东西都给变卖了。看来这个保安小哥不仅做事有原则，又灵活，还非常的有担当。这样的人才，咱必须得重用他。是，你去把他叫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好啊，等一下，还有那个嚣张跋扈的销售总监，以及那个戴厂长，你给我叫过来。好的，老板。
老板，您找我啊？保安大哥，你来了。哎，老板，原来是你啊！是的，早上的时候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不要道歉啊，这是你保安的职责所在，这个岗位啊就需要你这样的人。谢谢老板理解。那个，我先问一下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啊，老板叫我小杨就行。小杨啊，我看过你的简历了。以前呢，你是开大公司的，而且当大老板。现在在我们的公司呢，去干个保安，这心里的落差感会不会特别大呀？落差感肯定是有的。以前年轻，开公司没经验，又不懂得管理。现在啊，就是特意到您公司来历练。你太谦虚了。不过你有这样的想法呢，是非常好的。小杨，我相信以你的精神，你肯定能够东山再起的。人生嘛，起起伏伏很正常，对不对？对的。那还有个事情要问你一下，小杨，你看你是清北大学毕业的，学的还是日化专业，跟我们公司刚刚好的对口。那你来我们公司怎么会只干个保安呢？老板是这样的，那时候是戴厂长面试的我，对，因为我没有给他好处费，所以说我只能从基层干起，只能干保安。你的意思是来我们公司还有好处费啊？小杨，我首先给你道个歉啊，我们公司绝对没有这样的规定的，我们都是以能力、以人品来定职位的。你别着急，那个戴厂长还有他那个表妹，我已经叫到办公室来了。等他们到了之后，我会把这件事情调查清楚，还你个公道，好不好？好的，老板。那在这之前呢，小杨，今天呢，我就再给你个面对面面试的机会，我来考察一下你的能力，重新给你分配职位，你看好不好？好。你来之前对我们公司有没有进行过了解？了解的。那这样，我拿个方案给你看一下啊。你看一下这个方案，你有没有什么想法？有的，老板。这个，起开！你们两个乡巴佬怎么在老板办公室啊？要干什么？这是我们老板。老板，你出差回来了？我出差要是再不回来，怎么着？公司是不是要改新代了？怎么会呢，老板？公司肯定姓龙啊，什么？少给我拉拉扯扯的。这你表妹是吧？哦，忘记跟您介绍了，我表妹啊，可是来自 American 的海归高端人才，现在啊是我们公司的销售总监。是啊，高端人才。我先不管他有没有能力，他在公司非常的嚣张跋扈，你知不知道？是你纵容的吗？怎么了，老板？今天早上进入公司，自己不佩戴工牌，人家保安好心劝阻他，他不仅不配合，他还辱骂人家，出手打人家，你就是这么给我招的人才？小小姐，怎么回事？老板，这都是误会，表哥这是误会。误会？老板，这正常嘛？我表妹可是高端人才，这一般嘛，能力越大，脾气就越大啊！对，看来你们俩蛇鼠一窝呀，能言善辩是不是？还有一件事情，怎么了，老板？我出差前是不是交代了，要让你帮我好好管理公司的？你错了吧？我管理的很好啊。回头看一下这个保安，认识吧？啊，你招进来的对不对？没错啊。人家的学历，你睁大你两只眼睛给我看清楚，清北大学毕业的，这么好的人才，让他去做保安，你怎么想的？老板，这你就有所不知了。他虽然是清北大学毕业的，但这种文凭一抓一大把嘛。他之前啊开公司破产了，欠了一屁股债，这种下等人就只配做到基层。下等人？对呀，老板，他会。闭嘴！问你了吗？轮得到你说话吗？怎么着，戴厂长当了几天厂长，穿了几年西装，活出优越感了是不是？啊，在你心里面把人分3、6、9等了，哼。怎么着？失败的人就不配再次拥有机会吗？失败的人就不配再次拥有一份好的工作吗？人家可是高学历、高人才，以前还开过公司的，你就让人家做保安，你就是这么帮我管理公司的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不就因为人家面试的时候没给你塞红包吗？哼，怎么着？给了钱的做高管，没给钱的做保安，是不是？老板哪有啊？我哪有筛选人才全部都是看能力的。行，我表妹能力绝对比他强。对，真的。那来，表妹上前一步。老板，你之前的嚣张跋扈，我先不追究，我先来看看你这个海归到底有几斤几两。对我们公司产品应该了解吧？相当了解。对，销售总监一个月工资可是8万呀，我倒要看看你对不对得起这8万块。我们公司最近爆火的一个产品，香水黄金皂应该知道吧？全公司都知道的，一上市爆卖了50万单。知道。来，我下午要去看客户，你把这个产品的痛点卖点一五一十给我讲一下。可以的，老板，我手拿把掐。这个不就是那个什么香水黄金皂，长得跟黄金一样的肥皂，用来干什么的？搓澡用的。没错。不管
方可以搓这里，还可以搓这里，哪都可以搓，搓得干干净净。说完了，两位说的真好，我也觉得说的真好，你俩都是蠢材啊！这个方案你知道里面有多少页纸吗？80页纸，全部都是精华。怎么着？你几句3两句就给我讲清楚了？浓缩就是精华。闭嘴吧你，还在狡辩。看来你啊，不仅脾气不好，能力更是没有。你们两个现在在后面给我待着，我一会儿再收拾你们俩。老板，下去。小杨，来，你上前一步啊。我们刚刚的面试继续，好不好？好。你能不能当着我还有他们两个的面，把这个产品的痛点、卖点仔仔细细给我讲清楚？可以的，老板。小杨，如果你讲得好的话，戴厂长的位子由你来做。真的，老板。是。谢谢老板。家人们，你们也来听一下这个介绍，相信啊对你们也会有帮助。正好借这个机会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像上了40、50岁以后呢，身上有特殊的味道，而且岁数越大，这种味道啊也会越来越浓。这个味道虽然把它叫做老人味，但是老人啊他往往却闻不到。那今天我就教大家一招，让你从此告别这个味道。你像老人们年龄越来越大，新陈代谢就会越来越慢，皮肤表面呢会有很多油性物质，它在空气中的氧气发生反应，会产生一种酸性物质，而且岁数越大，这种酸性物质啊也会越来越多。但是这种物质它是不溶于水，所以说很多老人会发现，天天洗澡，天天换衣服，包括这种床单、被罩也经常洗，依然有这个味道。但是啊，大家不用担心。今天就教大家一招，让咱们中老年朋友都能度过一个安详幸福的晚年。分享之前，希望您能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或者大拇指支持一下，同时也可以把这个视频转发给咱们家人和朋友，让大家一起来帮助更多的人。实际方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3样东西：玫瑰花、茉莉花还有橙花各100克。这3种东西呢，在咱们农村老家都能找到。我们准备好之后，给它加水熬煮，静置放凉以后，用它来洗澡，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您可以自己准备材料，自己在家制作，但是实在嫌麻烦的话呢，也可以用养老院一直在使用的这个黄金皂，它呢就是这种3种植物熬制而成，纯植物提取，咱们啊可以放心使用。像平时洗头、洗澡直接用就可以了。它的泡沫啊非常的丝滑细腻，能够深度清洁皮肤里的脏东西，还能持久留香。用了它以后啊，不仅身上是香的，就连睡觉的被子啊都是香的。但是它并不是说靠这个香味去遮盖这个老人味的，是从根本上去清除这个味道，就能达到一个彻底清除的效果。像咱们家里的老人、孕妇、孩子都可以使用。像平时洗手、洗脸啊、洗澡都是可以的。那包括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也是一样。如果年纪大了，老人们担心咱们子女啊嫌弃，需要这个黄金皂的，我把它放在橱窗里了，可以点开头像去看一看。我们也正在直播讲解它的相关用法，带回家一定要试试，这样既能够避免咱们子女的尴尬，同时啊给自己一个体面的晚年。妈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和小米也是你亲生的孩子呀！你别叫我妈，我没你们这样的孩子，我才过上几天好日子啊！你们就来祸害我了，你们走不走？赶紧走啊！妈，外婆，我和哥哥考上大学了。你们2个外星人，你考上大学关我什么事情呢？赶紧走！你们2个赶紧走啊！再不走，还让水泼你们走！妈，妹妹，我们走。嘿，晦气！他踢我呢。谁呀？没事，你坐着，我去看看。好。爸，小易、小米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外面热，先进屋，快进来进来。哎，小青，老婆，小易他们来了。爸，我跟小米考上大学了。真的？那真是好事呀！快给爸看看。小易是985啊。
小米211，你们俩太给爸爸长脸了。可是爸，学校要交学费。这学费和生活费不是给你们了吗？钱全在外婆那儿，她把钱给小舅了，不肯给我们，所以我们没办法才过来找你的。那你妈呢？也不管你们吗？爸，妈妈她又找了一个新叔叔。我和哥哥刚刚已经去找过他了，他不但不管我们，还把我们俩给撵出来了，还叫我们以后不要去找他。现在家里面就只剩我和妹妹2个人了。我和哥哥已经好几天没吃过饱饭了。什么？还把你们撵出来了？这样也太过分了。小易，那你和妹妹的学费还差多少？1年大概要3、4万吧。老婆，你看着。哎，老婆，没事，爸给你们拿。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这里有5万块钱，你们先拿去把学费交了，剩下的呢买点吃的穿的，如果不够就跟爸说。谢谢爸。爸，我跟小米能和你一起生活吗？喂，夏秘书，给我送100万到家里来。这为什么呀？爸，外婆只顾舅舅家的小孩，她根本就不管我和哥哥，我们在家都只能吃剩菜剩饭。小易、小米，你看爸爸现在也已经组织了新的家庭，你们也看到了，你小妈呢也快要生了，如果把你们接过来的话，这确实也不太方便。你们已经长大了，要懂事。爸爸这边也有自己新的生活。那要不然这样吧，爸爸明天带你们去商场买新衣服。我们不要新衣服，为什么别的小孩都有爸爸妈妈陪，就我和哥哥孤苦伶仃的？你和妈妈是不是不要我们了？既然你们都不要我们了，当初为什么要生我们啊？孩子们，你们别哭了，是爸爸对不起你们。老公，阿姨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们来找爸爸没有别的事情，就是来看看他。我和妹妹马上就走。等一下，你们2个还没吃饭吧？先去门口等我们一下，我跟你爸有点事儿要聊，结束了之后带你们去吃饭。这……哦，对了，把手上的钱留下吧。给我吧。爸，你们先出去等一下吧。老陈，你给他们钱，为什么都不跟我商量一下呀？老婆，是我不对，我不该瞒着你给他们塞钱。你说说你怎么能那么糊涂呢？我知道我这么做不对，对你也不公平。可是你看孩子的，他妈妈跟外婆都不管他们，我总不能也不管他们吧？我毕竟是他们的亲生父亲啊。
我不是反对你对孩子们好，只是你给他们钱又有什么用呢？这根源上的问题一点儿也没解决啊！我也知道这没什么用，可至少能让他们买到一些他们喜欢的东西啊。是，钱是能买到物质上的东西，可是能买到孩子的开心与快乐吗？能买到父母的关心与陪伴吗？我知道你说的对，那我现在除了钱能给他们什么呢？难道我真的把他们接过来跟我们一起住吗？为什么不可以啊？老板，这是您要的100万，请您拿好。好，帮我放桌上，先回公司吧。等一下，还有件急事需要您处理一下。是这样的，老板，家里用的木质筷子容易发霉，需要定期更换。合金筷子呢又不耐高温，会融化。这个是咱们公司的新品，耐高温陶瓷筷子，着急请您定个价格。好的，这款陶瓷筷子呢，我自己家里也在用，它不仅颜值高，还耐高温，不变形，不掉色。我爸妈用了以后都说比合金筷子、木质筷子好用多了。大家都知道，这木质筷子容易发霉，还吸油，很不卫生，需要定期更换。合金筷子呢，不耐高温，还会融化。不锈钢筷子导热快，容易烫嘴。现在我家里呢，都换上了这款陶瓷筷子，更耐高温，不烫嘴，筷身一体成型，不仅不会发霉，还容易清洗。对不起，又降价了，之前10只都要29.9块的，现在下单只要10几块钱就能到手。1只算下来才1块多，不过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卖完就没有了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拼手速。这陶瓷筷子经过高温燃烧，比普通陶瓷更加结实，抗摔打，无漆无蜡，无论是高温煮还是微波炉里都可以不变形不褪色，还防刮耐磨。看看我家里这些陶瓷筷子，我已经用了好几年了，还跟新的一样。天圆地方的设计，不易滚动，夹菜不打滑。平时家里来个客人，像这种陶瓷筷子的材质就很放心，颜值还高，还好清洗。陶瓷筷子呢不吸油，用水一冲就干净了。关键是现在10几块钱就能到手整整10只陶瓷筷子，还不到一杯奶茶钱，就可以用好几年不用换的高品质筷子。饭呢，咱们是天天都要吃的，但这个价格可不是天天都有的。您赶紧来直播间看一看，如果还有10几块钱到手10只的话，赶紧囤上2单，手慢就真的没有了。老板，没想到这陶瓷筷子这么好用呢。那当然了，想要的叔叔阿姨们，现在点击我下方头像来到直播间，或者点击下方头像进入商品橱窗去下单，我还给大家做包邮，拍的越多越划算。夏秘书，你去安排吧。老板，咱们这款陶瓷筷子不仅颜值高，不烫嘴，不易断裂，耐高温，好清洗，10几块到手10只，1只才划到1块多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为什么不可以啊？老陈，你就应该把2个孩子接过来跟我们一起住。可是这对你不公平呀，他们毕竟不是你亲生的，而且你也马上要有自己的孩子了。这亲不亲生有那么重要吗？老陈，咱们已经结婚了，我们现在是夫妻，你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。当初你们离婚的时候，已经给2个孩子造成很严重的伤害了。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尽可能弥补他们缺失的父爱与母爱。再说了，他们过来不就是添副碗筷的事吗？老婆，谢谢你。谢什么呀谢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老公，你赶紧安排一下，把小美跟小艺接过来，以后咱们给他们一个完整的家。妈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我们把2个孩子接过来一起住，这样做对吗？妈，我不想在大城市待了，我想回农村老家去。别难过了，翠花，你这份工作也不容易，怎么能说不干就不干了？妈，你不知道，他们明明说好了保健1个月6000块钱的，我都干了4个月才给我发了1000块钱，我还要交水电费。公司的食堂也就只有凉了的白粥和熟了的馒头，我每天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好的。
这样子？要不你再坚持做2个月，等家里条件稍微好点，你再辞职。妈，我真的坚持不下去了。那个主管明明说好了，等我把这次方案做完，他去给我升职，还给我奖金，他连奖金都不给我。别打了，老板，王翠花是不是你啊？是。2005年出生，安徽亳州人，是。清北大学毕业，是。我听你打电话，对公司的怨言很深是吧？没有。行了，带走。老板，我没有。放手！老板，王翠花，你是清北大学的高材生啊，来我们公司干4个月就干保洁，你怎么想的呀？这是夏主管安排的。夏主管安排的？就此你这个夏主管就这么帮我管理公司的？那你刚刚说干了4个月就收到1000块钱工资，这是真的吗？这也是夏主管给我们发的。给你们发的什么意思啊？老板，不单单是他们保洁部，我们保安部也一样，每个月发工资了都会被夏主管扣一点。他还克扣你们的工资啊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为什么没有人告诉我呀？我们不敢说呀，说了夏主管要么开除我们，要么打断我们的腿。他这么大的胆子吗？好啊，这个夏主管。那你刚刚说到食堂只有丝路的馒头跟娘肉白粥，也是这样吗？是。这2个月以来都是这样。我出差2个月，你们都吃这个？行，小戴、小杨，你们马上去把这个夏主管叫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好的，老板。那个翠花啊，首先给你道个歉啊，我实在是不知道公司出现了这样的情况，刚刚着急叫你过来呢，是因为我觉得耽误了你这么好的人才，对不起啊。老板，不是您的问题。那这样啊，你不要着急，他马上就来我办公室了。今天的事情我一定会调查清楚，给你们所有基层员工一个公道。谢谢老板。还有啊，那个翠花，我刚听你打电话说到什么方案奖金，我有点没听明白。老板，这个我不能说。你都来到我的办公室了，我是老板，不管出现任何事情，由我为你撑腰。说吧。好，这夏主管这几个月一直让我给他写方案，明明说写得好就给我升职，还给我奖金，但是他1分奖金都不给我。最近几个月他一直给你写方案？对，他一直叫我帮他写方案。我就说最近这个夏主管能力见长啊。那你回忆一下，他让你做了些什么方案？大大小小有很多方案，不过最近的一个方案是冷水爆炸盐的方案，就是我写的。冷水爆炸盐的方案是你做的？是的，老板，如果写的不好，我可以改。不是翠花，这个方案写的非常好，我还奖励他10万块钱呢。但是你别着急，你确认一下是不是这个方案？看仔细了，老板，就这个方案，我写了3天才起开。老板，夏主管，哎，好久不见啊！怪想你的，老板。我这出差2个多月了。怎么着？这公司是不是得改姓夏呀？怎么可能啊！肯定。老板的意思我要不要拉过来给你做？不用了，我不做，我不做。夏主管，回头看看，认不认识啊？这不咱们公司保洁吗？翠花是清北大学毕业的高材生，你应该知道吧？我知道。在你的部门，你让她去做保洁，你怎么想的？你就是这么帮我管理公司的？这没毛病啊，老板，咱们这可是上市公司，现在外面这个人才那是一抓一大把，他在我们公司那不得从基层做起吗？从基层做起。对呀，说得好呀，巧舌如簧，能言善辩呀，夏主管。那行，你让人家从基层干起，保洁1个月工资是6000，人家干了4个月就收到1000块钱，剩下的钱去哪里了？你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老板，我有办法给你解释。你看哈，他们是我从农村带出来的，对不对？那我给他们一个这么体面的工作，那他们稍微孝敬我一下也是应该的，你说是吧？孝敬你？对呀。你算什么东西孝敬你？公司的保安保洁，他们都在公司里面干着最脏最累的活，拿着最辛劳的工资，连父母都来不及孝敬，凭什么孝敬你？大老远的啊，来到我们公司背井离乡过来打工。保洁每天一干就是10个小时，保安一站就是10个小时，那么辛苦都是血汗钱，这个钱你都拿去花，你良心被狗吃了是不是？老板，你消消气吧，消消气，发这么大火不至于哈哈。还有一件事情，还有事，食堂我订的都是4菜1汤，我希望我们公司每个员工吃得好吃得饱，我希望把他们当家人一样对待。转眼我去出差，你全部换成馒头跟白粥，有没有这回事儿？老板是这样的，咱们高管的还是4菜1汤，只是他们这些臭农村人、臭保洁、臭保安这些下等人，他们吃不。闭嘴！
骂谁下的人呢？啊，保洁保安，你还好意思说呢？啊，怎么着，穿了几件漂亮衣服，你花出优越感了是不是？怎么着？你觉得工作还分高低贵贱？你觉得你是上等人是不是？我告诉你啊，在我眼里，保安保洁辛苦踏实，比你高贵得多。哎呀，老板呐，不要发这么大火，我错了啊，我下次不敢了啊！我限你今天之内克扣了保安保洁多少工资，你3倍给我还回去，听到没有？不是多少，3倍啊！我一个电话能让你去蹲几年，你信不信啊？不，打什么电话？我还了这个钱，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情。还有事？是的，这个方案看一下，方案是不是你做的？是我做的呀，这名字都是我的。是啊，你最近能力见长，做了非常多的好的方案。这个方案我给了你10万的奖金啊！是啊，谢谢老板。谢什么谢？你不一定拿得稳。现在这个方案的成品已经出来了，你把它的痛点、卖点一五一十给我讲清楚。你讲得好，10万块钱还归你；你要是讲不好的话，我今天不仅让你把这个奖金给我吐出来，你这个主管的位置也别干了。我讲，我肯定讲。哎，我对着方案给您念一下不就行了吗？对着方案念，我不识字啊！是你写的东西，脑子里没有内容吗？有，说呀。好，这个叫什么？我看一眼啊。冷水爆炸盐。这盐是用来干嘛的？老板，我跟你讲，用处可大了。做饭的时候放一勺，那滋味可美。对，你简直是一塌糊涂。这个产品是什么你都不知道啊？你还拿着我的10万块钱？你先在后面老老实实给我待着，我一会儿再来收拾你。哎，老板，滚下去！都怪你啊！你再嚣张一点试试，消停一点。翠花，不好意思啊，没吓到你吧？老板没有。翠花呀，我们公司出现这样的人渣，是我这个做老板的失责，我先给你们道个歉。这不是您的问题。不过翠花，你说方案是你做的，我也不能听信你的一面之词，对不对？你要用行动来证明自己。可不可以在不看方案的情况下，把这个产品的痛点卖点当着我的面好好讲解一下？我可以。翠花，如果你讲得好的话，我不仅会让他把工资还给你，10万的奖金也会还给你，并且这个下主管的位置以后由你来做。真的吗，老板？是的。好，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，冷水爆炸盐呢是用来洗衣服的，但是呢，它和普通的洗衣粉完全不一样。这条视频你们一定要看完。首先呢，这款爆炸盐我把它设计成了一个桶装的。为什么要做桶装呢？你们看，这上面有个螺旋盖，密封性很好，能够防潮、防尘、防止结块。一打开呢，有一股很清新的香味。来看一下这个粉质是不是很细腻，就像奶粉一样。这里面还有粉色和蓝色的颗粒，我们把它叫做生物酶分解因子，就是它能够有效的去除我们衣服上的油质、污渍、奶质、血质，还有平时吃水果的水果质、火锅质，还有小孩子的马克笔质、水笔质，只要是衣服上的顽固物质，我们都能够有效的分解。还有就是我们女孩子的姨妈质也能够有效的去分解，并且这个爆炸盐它是无磷的，就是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纯植物提取，家里的老人、宝宝、孕妈妈的衣服都能够去清洗，还有贴身的衣物也都可以，温和而不刺激，机洗不伤衣，手洗不伤手。那为什么叫做爆炸盐呢？你们可以理解为一个浓缩型的洗衣液。什么是浓缩型呢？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，衣服呢天天都要洗，比如洗7、8件衣服的时候，我们普通的洗衣粉要放个4、5勺，但是我们家的爆炸盐呢1勺抵4勺，意思就是说洗7、8件衣服的时候只需要1勺爆炸盐就可以了，这样是不是很节省了？这么一大桶整整5斤呢，可以用好久了。而且呢它还有一个优点，就是彩衣亮丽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比如说你平时穿的衣服啊，原本是什么颜色不掉色的情况下，白色的衣服越洗越白，像我们身上穿的彩色衣服就越洗越亮。白色和彩色的衣服放在一起呢，也不会混色，也不会撞色。用完之后呢，这个桶也不用丢掉，它的用处可多了。像咱们平时在家里泡个泡菜、装水、养花也都是可以的。最主要的是，这是咱们公司的新品，现在正在做活动，这么一大桶只需要1杯奶茶钱的价格就可以包邮送到家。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，这和你们家的洗衣粉可真的不一样。趁着直播间还有活动，赶紧用起来吧。